大家好，我是一画。秋冬季节天气比较干燥，温度很低，抵抗力差的朋友一不小心就感冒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可以缓解咳嗽、预防感冒，还可以补充大量维生素、提高自身免疫力的养生汤。做法却是相当的简单，口感特别的好喝。我家一到冬天就经常这样做着吃，全家人都特别的喜欢。接下来就跟着我的视频一起看看具体是怎么做的吧。俗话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冬天的萝卜赛人参，多吃萝卜对身体有好处。首先我们准备半个萝卜，用削皮器削去外皮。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还有微量元素硒，有助于增强身体的免疫功能。我们把萝卜洗干净之后，先将它对半切开，然后再一分为四。接着把萝卜切成薄片，切成视频中这样的厚度就最好了。冬天的萝卜经过霜打，口感更加的脆甜，而且水分充足。全部切好之后，装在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雪梨，同样也把它切成4瓣，然后用刀去除中间的硬心和里面的硬心，口感比较硬，而且带着酸味。雪梨味甘性寒，具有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的养生功效，特别适合秋冬季节食用。去籽之后，我们也将它切成薄片，跟刚才萝卜的厚度差不多就可以了。再把一半的梨将它对半切开，然后再切成大一点的块。大块的梨吃起来口感更加脆爽，小片的梨吃起来更加的绵软。切成视频中这样的大小就可以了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把它放到大碗中备用。接下来把锅烧热，锅中不要放油，把萝卜倒进锅中，开中小火把萝卜煸炒一下，这样可以有效地去除萝卜的辛辣味，还可以煸干萝卜的一部分水分，使萝卜吃起来更加的脆爽。直到把萝卜煸成这样有一点微微发软就可以了，然后往里面倒入多一点的矿泉水。接着再准备一大块的红糖，再把切好的梨倒入锅中，然后开大火将其煮开。用铲子不停地推动，把里面的红糖煮至融化。红糖煮化之后，再往里面加入一大把的冰糖，用冰糖来煮雪梨效果更佳。我们用纯天然的食物来煮制的冰糖雪梨汤，喝起来更加的放心。在这里用大火一边煮一边用铲子不停地翻动，把萝卜和梨里面的养分全部都煮出来，煮至里面的汤汁慢慢的变浓稠。家里有条件的，我们可以往里面加一点柠檬片，这样既可以增加里面的营养，又可以使它的口感更加的丰富。接着盖上锅盖，小火煮半个小时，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锅盖。哇，
一股香气扑面而来，有柠檬和萝卜的清香，闻起来很诱人。这个时候的萝卜和雪梨都已经煮至透明状了，里面的汤色也变成了咖啡色。这样一道非常好喝的冰糖雪梨萝卜汤就可以出锅了。冬天的时候趁热喝，喝完整个身子都是暖暖的。里面的萝卜也煮透了，吸足了汤汁，咬一口嫩滑清甜，还带着柠檬的香味。雪梨也特别的好吃，口感非常的丰富。这样大块的雪梨吃起来更加的脆爽清甜，里面还有柠檬，咬一口散发出一股清香。这样一道口感丰富、营养又美味的养生汤就做好了。如果是鼻塞、咳嗽或者是喉咙痒，都可以做上这么一锅，喝完整个身子都舒服多了。如果您也喜欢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一定不会让您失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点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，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感谢您的支持。